中广早报新闻。提醒您，现在时间7:31，欢迎收听中广早报新闻，我是谢艳荣。今天是中华民国109年8月19号，星期三，农历是庚子年7月初1，鬼门开哦。昨天深夜呢，在子时过后，很多庙宇呢都已经进行了开鬼门的仪式。好，今天早报新闻一开始，照例，除了讲时间之外，也要提供给大家今天国内主要媒体的一些新闻焦点。翻看今天各大报头版头条，不见得相同哦，但是几个重要的新闻方向。首先，自由时报、联合报头版头条聚焦的是基本工资。昨天在劳资没有办法达成共识的情况之下呢，劳动部拍板基本工资微幅调涨，时薪调到160，月薪24000块，这个调幅呢是史上新低。但是不管如何，意思到了，已经从蔡政府上任到现在连续5年基本工资调涨。经济工商也放在头版二题的下半版面来报道，当然资方是反对的，因为会增加不少成本。苹果内页 A2 版、中时 A5 版有基本工资的消息。好，再来关心的是人口负成长。当然大家都有心理准备，一个是高龄社会，另外一个是人口负成长，不过时间好像稍微早了一点点。今天早报在头版二题部分，自由联合的大标题都是告诉你，提早2年台湾进入人口负成长咯，而且2025年会正式迈向高龄社会。那当然后面会有一些经济方面的问题、税收方面的问题、生产以及劳动力方面的问题。今天在财经报纸经济日报、工商时报内页呢，都放在四版做了整个版面，提醒大家要提早来因应。爱奇艺条款正式过关，那9月3号之后，这些所谓大陆的 OTT 平台哦，包括爱奇艺、包括腾讯，就要被逐出台湾了。陆资 OTT 不能够在台湾提供服务，用代理的方式呢，变相提供服务。今天苹果日报坐在头版头条，经济日报头版下半版面，当然在配稿部分也有告诉大家，尽管我们官方的立场非常的清楚，就是不要让这些陆资平台进来，但是呢，因为技术的关系，他如果在第三地那来提供服务的话，算是境外的这个业者，我们其实是没有办法管的哦，所以恐怕宣示的意义是比较大。而且他旁边的一个效应是如果他用台湾代理的方式，政府还可以收税，但是如果他是境外的话，你连税都收不到。再来彰化呢，先前检测了一个从美国回台湾的少年，后来确定他是无症状的确诊者。好，这个消息呢，前两天的新闻也讨论很多，一个是为什么他无症状却要对他采检，按照规定是不必的。再来一个是为什么他确诊之后竟然完全没有任何必须要被框列的这个可能接触者。好，今天在早报中国时报的头版头条，焦点放在这个过程当中，现在我们的防疫指挥官也是卫福部长陈时中，他要来调查了，查说为什么你彰化这么多事，这个人明明不需要检疫，你却要去对他做检测，最后还查出是一个确诊者。好，当然中时今天头版内页来讨论的是，明明你应该好好奖励他，他帮我们揪出了一个可能在社区的传染源，但是官方我们的主管机关却要来查彰化卫生局，讲不讲得过去？我们来听各个报纸是怎么分析的。在财经报纸部分呢，今天两个财经报纸头版头条都是，是不是苹果不甜了呢？因为呢，苹果的这个供应链哦，在可成部分，他们把泰州厂，在大陆的泰州厂卖给了红色供应链，420亿元卖给大陆的蓝思，但后续的影响以及可以秀出产业什么样的一些不一样的讯息，今天财经报纸头版有非常多的相关焦点报道。继续就来回头来听听看，在头版这些重点新闻部分内容有哪些进一步的消息。我们先给大家的是联合报，联合报告诉您基本工资微涨，月薪24000，而时薪是160块钱，月薪多200块，时薪多2块，涨幅 0.84%， 这是史上新低。而自由时报今天的头版标题则是时薪160块，月薪24000块，基本工资连五涨。好，这连五涨呢，当然都是在蔡总统任内，蔡英文总统任内哦。好，联合报今天的焦点是说，
这一次的调整还要再报行政院核定，一共208万名劳工会因此受惠。劳动部的说法是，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经济社会情势不佳，加上明年可能会健保双涨，所以包括劳保也会涨哦，所以基本工资微幅调整 0.84%。 蔡英文上任之后是连续五年逐年上调。好，在劳方方面考量到疫情，说好这个调整幅度呢我们能够接受，不过资方是反对的，担心现在变数这么多，未来可能很多厂商会撑不下去，如果厂商真的倒的话，最后受害者还是劳工本身。那联合报今天在内文当中有讲，昨天整个过程资方说我们从头反对到底哦，但是最后劳动部已经做了政治决定，不管怎么反对，最后还是坚持一定要涨，涨多涨少都没关系，但是样子要做出来。资方不愿意背书，而劳方的委员全产总的前理事长庄菊安则说，虽然说调幅不到我们大家的预期，但是接下来希望逐年能够调，今年能调呢他们是勉强接受的。好，联合报今年的头版。在内页的焦点部分，今天在三版联合报的标题说，疫情之下连五涨，其实有政策表态胜于实质的意义。基本工资微调，现在呢大部分是要宣示蔡政府照顾劳工的一个态度。联合报的这个标题另外还下，这是蔡政府傲人的劳动成绩单吗？因为你先前喊过三万块哦，好像现在看起来三万块的梦想价比登天还要难，所以呢稍微调整一点点算不算成绩单，冷暖哦，劳工自己去这个感受到。那在联合报的下半版面还有一些反映劳资的心声，老板有的感叹说调涨真的不是时候哦，到底疫情会不会过去，什么时候会过去，特别一些对外接单的单位，因为国外疫情非常严峻，看不到起色哦，所以大家觉得你这个时候调涨是在 hello 吗？而在劳方方面则是说你调个两块钱时薪或者月薪200块，我们连吃一顿饭恐怕都不够。还原现场，记者在现场的观察说，政治攻防虽然没有看到刀光剑影，但是拍板的时候劳资是一片沉默，大家都没有这个喜悦啦或者是生气哦，其实大家都是很安静的，诡谲的和平 4.5 小时瞧出了一个微涨的结论。两块钱之涨是在 Hello 还是刚刚好呢？蓝英质疑说，你现在调涨基本工资是为接下来调涨劳保费率做准备，说你看我都帮你调涨工资了，所以劳保费率调涨也是刚好而已。绿营则说，这是劳资共体时间呢，算是一个好的结果。好，在今天的早报当然有从不同角度的一个分析报道，联合报呢非常重视基本工资哦，放在头版跟三版。今天联合报的头版二题也是值得大家关注的议题，是台湾人口负成长。今天的标题下的是，提早了两年台湾人口现在转为负成长咯，估计2025年就会进入超高龄社会。国发会昨天公布的最新人口推估报告，今年的总人口开始死亡跟交叉越过了交叉点，正式进入负成长，比上一次估算时间提早两年。而在元大宝华研究院董事长梁国元从财经角度来看，说这会影响到我们的生产函数，所以必须要严阵以待，生产跟消费都受到考验，所以接下来可能要从生产力来着手来下功夫。今天在头版部分呢，今天联合报有推算了一下接下来台湾20年的人口概况，从今年开始负成长，2025年进入超高龄社会，2027年18岁大学入学年龄人口会不到2万人，所以到时候你大学该关的关，该整合的整合，2028年青壮人口会占比低于2/3，人口红利结束，到了2034年每两个人当中就有一个超过50岁，2034年其实很快哦，再过14年的时间。而到了2040年，每两个青壮年就必须要抚养一个老年人。好，这个是从接下来一个人口可能的变化做出来的一个推算。好，再来听到的是其他报纸怎么来整理这一则新闻。今天在自由时报的
内业方面说，我们因应人口负成长，劳动力的缺口，学者建议用三个策略来做因应，一个是延后退休，再来呢是用科技方面来弥补，延长劳动年限，就是让每个人可以劳动的年纪往后延，而且工业 4.0 可以弥补部分劳动力的一个缺口。今天在自由时报的内页引用的是学者专家的说法，说现在台湾育龄妇女持续减少，而且大家也不敢生哦。这个问题呢，恐怕必须要落实零到六岁国家一起养，才是真正解决问题的方法。好，这是内页自由时报的建议。继续听到的是在中国时报今天的头版头条，关心的是疫情之下我们的政风单位要查彰化卫生局。今天中时头版头说，彰化县揪出了确诊个案，陈时中竟然下令政风调查，积极检疫没有获得肯定就算了，竟然打击基层的防疫士气。好，当然这个东西呢，彰化采检这个从美国回台的居家检疫者被质疑是逆时钟，所以遭到中央彻查。中国时报今天在头版的焦点部分点到的问题是，说采检无症状这个居家检疫者目前规定是不必去采检，但是你竟然违反了中央的规定，所以去彻查，而且动用政风单位。大家知不知道政风单位主要调查的大部分都是公务人员涉贪啦，在廉洁方面遭到质疑，操守方面受到质疑，才会动用到政风单位。所以很多这个网友就质疑说，那彰化现在去查居家检疫者，而且还揪出了确诊个案，到底是哪里不廉洁哦？所以动用政风单位觉得好像有一点怪怪的，大炮打小鸟。今天中国时报呢，有地方主管单位彰化卫生局的说法，说尊重中央，而地方的首长哦，彰化县长王惠美则说，我力挺卫生局哦，觉得卫生局其实做得不错，一切都是按照程序进行，而且呢强调卫生局长叶彦博非常的专业，应该交给局长。庄仁祥，我们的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发言人则说，现在只是先调查，未必会做裁罚，那因为他的整个流程是有问题的，不一定最后是会开罚哦。好，这是中国时报今天的报道。而联合报今天则在二版直接说，这是彰化逆时钟的关系，所以陈时中要政风调查。很多蓝绿立委都挺地方的卫生局长，包括绿营的立委，包括蓝营的立委，都有人表态说，其实主动采检居家检疫者最后还确诊，代表是地方很严谨啊，没有错。而前疾管署的署长施文仪，他则认为这个让他啼笑皆非哦。因为先前呢，其实彰化卫生局在公布白牌车司机确诊者的足迹部分，做社区的普筛部分，现在跟台大有合作一个万人采检的一个计划，这部分可能都跟中央的政策不一样，所以这一次才会被中央用政风的这个手段来调查。他说可能是因为彰化万人血清抗体证实有隐形的感染者，卫生局才会再做一些其他个案的实验，这也算是防疫的一部分啊，为什么要去调查这样一个积极认识主动的地方单位。而在联合报今天记者特稿，刘明彦跟林进家的特稿说，彰化卫生局的局长其实他是唯一全台做了16年最资深的卫生局长，彰化不管蓝绿执政都是由这个叶彦博来执掌，可以看得出来他的专业部分相当获得高评价，而且先前的食安事件当中他是食安大英雄，现在摇身一变竟然被政风调查，对他来讲相信个人也是觉得非常非常的感叹。好，这个是联合报今天的二版报道。好，其他在这个中国时报的报道则说，这是因为阿中被酸是恼羞成怒，因为竟然被查到了无症状感染者。而在另外其他的专家学者，台大公卫学者詹长全在脸书发文说，真的是小题大做。他说，难道一剂核酸筛检3500块钱花下去，到底图利谁？你会出动到政风处？到底有没有需要？希望双方包括地方，包括
中央都能够各退一步。好，跟这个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有关的焦点，另外一个是海南岛的小明回台湾跟妈妈昨天团圆了，经过千辛万苦，这个以个案方式来台湾海南岛没有中华民国国民身份的小明，这一个这个隔了半年之后，因为妈妈罹癌哦，所以必须要回台湾照顾他，那昨天指挥中心特案让他进来，今天各个报纸都有说这个专案回台的小明，因为妈妈罹患乳癌三期，昨天终于可以回到台湾，两个人好久没有见面了，一见面落泪拥抱。不过台面上还是谢谢政府能够让他回到台湾。还有好多要读书的这些陆生，500多名陆生家长向教育部表达了一封公开信，希望赶快让他们回来。那昨天教育部说法是说，开学前有机会让大家回来读书。好，这个是一样哦，是在疫情受到疫情影响，而且跟这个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政策啦、教育部政策有关的焦点。昨天又有一个到越南的旅客回到越南之后被查出确诊，检验呈现阳性。那这个部分呢，我们的指挥中心还没有收到资料，是从台湾感染回到越南的呢，还是在越南或飞机上被传染，现在都不知道。另外一个确诊个案是昨天我们新增的个案，又是菲律宾回台湾的，那现在已经连续好像有5天以上哦，是有新增的个案。好，很多大学现在也在等哦，等这些陆生回到台湾，但是各国境外生陆续解禁，但是因为航班有限，检疫空间有限，上万名境外学卫生只有2000多个人回到台湾读书。文化大学说，因为距离开学不到一个月了，所以他们全面暂缓这个学期的交换计划，要的是一个稳定的状态，不要再有任何变数，所以赶快喊停，那干脆不要了，全面暂停本学期的学生交换。好，这个是今天内页配合的报道。苹果日报今天头版头是爱奇艺 NCC 跟经济部联手封杀，从9月3号开始禁止中资的影音平台，影响超过200万用户。大家知道什么叫 OTT 吗？ OTT 其实就是一种利用网络去提供媒体服务，去看戏啦、看剧啦或其他的一些影音服务的内容。以前大家可能是透过电视，但现在媒介转变，方式转变。那苹果日报今天在头版报道的是，为了防止爱奇艺、腾讯这些中国大陆的 OTT 影音平台透过代理或经销的方式，透过台湾的代理公司在台湾经营，所以经济部商业司昨天正式预告实施爱奇艺条款，禁止这些台湾的代理商提供相关服务。好，这个当然很多人买了爱奇艺的这个1年、2年、3年的会员资格，接下来那爱奇艺说最糟的情况他们会退费，请大家放心。不过呢，专家则认为你很难去影响他哦，毕竟呢他可以透过境外去提供服务啊，那你不可能完全去管到境外的，反而是政府没有办法拿到税收。爱奇艺条款9月3号上路，今天经济日报在头版下半版面也讲其实是管不到的。好，再来听到的是自由时报今天头版下半版面的新闻重点，提醒纯母乳宝宝可能缺铁跟维生素低，可能会造成的影响是小朋友长不高，所以呢在添加副食的时间大概4到6个月的时候，就先给孩子补充一些铁啦或维生素 D 哦，用其他食品副食品来弥补，避免孩子成长迟缓。而自由时报下半版面还有一个酒店妹设局吗？掳前男友勒赎，这个钱是钱金钱的钱，说林姓男子半年前赌博赢了500万，他追求的酒店妹思思答应跟他交往，不过林姓男子认为思思虚索无度，就不想给他钱，而且分手。一分手之后马上他就被一群恶霸抓了，说你当初是诈赌吗？那他后来回想整个可能是一个设局哦，所以向警方这个报案，那警方现在已经锁定特定嫌犯，说这个集团疑似都是针对有钱人去做类似的一个诈骗啦或者是勒赎的这个行为。好，这就自由时报今天头版下半版面的新闻。7点50分我们要先听广告，广告之后回到现场还有更多焦点，不要走开哟。千秋万事尽付笑谈中，我是戏子王小姐浅秋。8月31日起，每周一到五上午8点到9点，在中广新闻网千秋万事，掌握时事，聊政治，
谈。嗨嗨嗨，赶快回来了！我明天休假，嘿嘿。经过两天代班之后换我休假，因为我有一张住宿券，公司发的在宜兰呐、啊，然后把它用完，不然太可惜了，所以我要去用啊。好，我一直觉得蔡英文第一任这个，今天手语吗？今天有话好吗？我刚测试过了，对。然后不要给我送早餐，谢谢谢谢。然后一直觉得蔡英文第一任当选讲的这个文稿写得很好，谦卑谦卑谦谦卑，但是很可惜哦，我们看到知易行难，第一阶段台湾防疫成功就是因为陈时中贴地气嘛，然后很好的沟通能力，所以大家都听他的话也很配合了，但是你从这一次最近陈时中的反应你就知道他好像离地气越来越远了，你去做扩大的这个筛检，这是大家所希望，赶快把确诊者找出来有什么不好，除非说这一个个案是美国高官他利用特权去省那几千块钱的检验费，你用政风这个说得过去，否则你用政风去调查真的讲不通了，你好像应该还给他拍拍手，结果你反而要去调查，我觉得这个东西哦，陈时中不会讨到便宜，特别叶彦博他是一个有专业背景的卫生局长，不管蓝绿都是肯定他的，所以我觉得在一路在九成多的民调的陈时中这一次可能会贴到铁板，重点就是不没有用专业而是政治考量的关系。7:52，欢迎回到中广早报新闻，我是谢叶荣，继续来听财经报纸《经济日报》《工商时报》的头版头。经济说，可成的大陆泰州厂卖给了红色供应链，428亿元交易，瓶盖大震撼。因为它代表的是什么呢？代表苹果不甜了吗？《工商时报》今天的头版头，可成退出苹果的手机供应链，说这个泰州厂以420亿元卖给大陆的蓝思，而且呢，可成特别强调不会到印度去或者是东南亚设手机的机壳厂，苹果机壳供应商可成正式把大陆泰州厂卖给了大陆系的玻璃板厂蓝思科技哦，而这个处分会等交易到一定程序之后再对外公布细节。未来可成会淡出 iPhone 机壳供应链，专注的是笔电、平板跟车用这些机壳的业务。好，这个是这个第一个哦。不玩手机机壳的苹果供应链业者当然格外引起大家的注意。另外两个财经报纸工商下半版面还有华为冰风暴五千金急动。台股呢，因为美国总统川普对华为等子公司把它列入黑名单，出口禁令扩大的关系，昨天联发科一度是涨停锁死哦，大家觉得联发科首当其冲，不过内页也有人说它是被误杀，说错杀联发科吗？其实多空的意见都有，外资也有护航联发科的，但是在五千金部分，包括大力光、包括翔硕、包括细粒 KY、信华跟普瑞 KY， 昨天都跌很多，其中跌了9%多，是细粒 KY 跌的是最惨的。还有工商时报编栏重点，台积电员工变成中南部的购物大户，以及早两年人口负成长开始喽。国寿业务员七月刷掉3500多人，零售财报大好，标普飞出新高。而在经济日报方面呢，则说爱奇艺条款9月3号上路，基本工资连续5年调涨，还有华为下一个受灾户记忆体被点名，台湾人口负成长提早2年到来，比特币狂飙，站稳12000美金。好，这是财经报纸的编栏重点。继续内页的政治焦点，我们先听到的是这个中美台关系好了，今天自由时报的二版版头说，现在纽约时报分析，美国要巩固台湾的地位，只差承认台湾主权了，不太可能在台湾驻军，但是可能会试着用一些军舰访问台湾啦，或演训的方式去提升巩固台湾的国际地位。但是跟日舰东海演训之后，睽违2个月，美国神盾舰又穿越台海，今天在苹果日报的内页三版说，这是美舰遭共舰尾随，情势升温，美国海空并进挑战中方底线，逼近中国的海岸线。而专家说，台湾要做好万全准备哦，什么情况都有可能发生。另外在中国时报的分析则说，美国可能会要跟台湾提升到国与国之间的关系。在此同时，美国也拟在亚洲部署中程飞弹。好，再来听到自由时报今天在早报的五版焦点新闻说，换掉习近平已经变成中共的共识了。中央党校前教授蔡霞说，这个习近平会弄死共产党跟国家，所以基本上在共产党内部打算把他换掉。而美国情报首长点名中国介入选举，影响到美国的国家安全。
中国时报今天的二版版头说，我们跟索马利兰代表处前天挂牌，但是外交部小编呢看到上面挂的是台湾驻索马利兰共和国代表处的成立典礼，非常的开心，说没有赘字哦，看得很苏胡，还特别用这个网络字苏哦。外交部说这个是小编的创意啊，但是大家说我们现在国民到底是什么？我们的国民是中华民国，那你去掉中华民国还很舒服，那中华民国变成赘字，离谱过头了，那你干脆整个国号空白算了，也不会有赘字，所以中时呼吁国家政策回归专业，不要变成小编治国了。自由时报今天报道了陈其迈的小内阁，说下周一走马上任，小内阁人士今天开始全盘考量，希望全员到齐立刻上工，王国才被认为是副市长的热门人选，另外一个被点名的叫做余正宪。再来听到是民众党现在面临了相当尴尬的状况，选举选不好，那蔡碧如被要求下台，所以呢他请辞党职，而台北畜产公司的董事长跟总经理说呢不要成为魔鬼的一份子哦，所以他们也决定要请辞了。再来避免检举魔人，台北市说要设所谓的黄须线来取代巷弄里头的红线，全天都可以临停。还要提醒的是，我们时间到了，好好，更多新闻上我的脸书，拜拜喽。千秋万事，尽付笑谈中。我是戏子王小姐浅秋。8月31日起，每周一到五上午8点到9点，在中广新闻网千秋万事，掌握时事，聊政治，谈旅游，话文学，以及。